开始啊！好友提醒我可以买猪肉了。嗯，照着节气过生活，生活可以很精彩。来，在这边。用调成湿料，先腌五花肉。来，拍猪肉。早上去菜市场买的五花肉。好友提供的腊肉配方，He wants a true love of mine。